在动物园我们就实验了这个人工实验了这么差不多20多年，那么这个20多年的过程里面也没有出现过一只母猴一年每一年都能出生的这个婴猴的这种现象。那么我觉得是这一个对这个金丝猴的繁育的这个方面的话，我们是觉得是一个大的一个突破。Not.